我们今天讲一讲波尔卡舞曲，在新年音乐会里面有华尔兹、有波尔卡、加洛普、马祖卡等等。像华尔兹大家非常熟悉了，我们今天来讲一讲波尔卡。波尔卡是一种捷克的民间舞蹈，捷克人认为它来自东波西米亚，但波西米亚的学者认为这是捷克的农民周末的时候在家里自娱自乐产生的。我去到捷克才发现，那里的民间舞蹈非常多，有100来种。印象特别深刻的有一种叫女邻居，类似于我们现在讲的隔壁老王那个意思。可见当时的民间舞蹈就像我们现在的段子，除了唱歌、跳舞、音乐之外，它还有幽默的娱乐的功能。波尔卡什么意思呢？在捷克语里面的意思叫半步，跳舞的时候左右脚用半步来跨越。但波尔卡这个词同时也有圆点的意思，我们常常说的波点，我也喜欢穿波点衬衣裙子。可见波尔卡这种舞蹈很可能就是我们常常说的圆舞。作家亦舒写了一篇圆舞的小说，里面写道，不要担心，不要害怕，只要你一直跳下去，迟早都会遇见我，因为我们跳的是圆舞。我们见过的大部分舞曲都是4-3拍，蹦擦擦蹦擦擦，但波尔卡是4-2拍的，而且速度很快，节奏活泼。最早把波尔卡舞曲运用到大型作品中的是捷克著名作曲家斯梅塔纳。我们非常熟悉的《沃尔塔瓦河》里面有一个中间的舞蹈段落，正是波尔卡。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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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听到这里，你就会觉得沃尔塔瓦河流到了捷克的小村庄里面了，因为这是人们最喜欢跳的捷克舞蹈。那么波尔卡舞曲最重要的特点就是在它的弱拍常常出现一些装饰音，而且可以有弹性的演奏，也就是指挥家可以处理音乐的速度，有时候快一点，有时候慢一点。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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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特别是最后这个装饰音的部分可以拉长。小约翰斯特劳斯曾经把它叫做维也纳弹性，在他的电闪雷鸣波尔卡里面就可以感受到。波尔卡这种民间舞蹈是在19世纪的30-40年代开始流行起来的。有一个布拉格的舞者来到巴黎表演，巴黎人是最喜欢跳舞的，很快这种舞蹈就风靡了巴黎。所有的舞蹈学校都在教授波尔卡，大街小巷人们都在学跳。其实在我们时代也一样，就像一些女团舞、手势舞在抖音里面很快就会风靡起来。我们听新年音乐会会发现，最好玩的舞曲往往都是波尔卡。比如说像铁匠波尔卡，就是在台上有人打铁的，打击乐手打的不是三角铁，而是在台前打铁。我们刚才讲的装饰音的弱拍就用打铁的声音替代。此外呢，还有狩猎波尔卡，在台上专门准备了一把猎枪，关键时刻在台上放一枪，然后彩带飘飞，大家开始开香槟庆祝了。这些乐曲呢都是波尔卡，而且在演奏波尔卡的时候，指挥家会收起往常那种威严的神情，他开始跟着音乐蹦跳、瞪眼、扮鬼脸，台上台下一起欢笑，
这是整个乐队最放松、最欢乐的时刻。